中国姓氏地图共有85页，底线赵姓的血缘祖先是上古时期五帝之一少昊今天氏。传说少昊的女儿女修因吞玄鸟卵而生高陶。高陶的第14世孙造父周穆王就赐给造父赵臣在今山西洪桐作为封邑，造父的后世子孙以封邑赵臣作为姓氏，形成赵姓。Fitoto 16所用汉字依照笔画数递增排序共3600多字。